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拍虎掠贼，也着亲兄弟。拍虎甲掠贼，拢是威胁着咱家己性命的代志。干那兄弟才有可能甲你斗相共。兄弟斗阵，难免会有无拄好的时阵。毋过，搁较安怎讲，总是有手足的感情。兄弟就毋好因为一寡代志来拍不睦。这句话是要甲咱提醒，爱珍惜兄弟亲情，爱互相照顾，莫轻分。拄着危险甲困难，爱相敬相放伴，同行同命，团结才是互相互对方，成做上坚实的外壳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